桃园铁路地下化新设的平顶车头要往南山180公尺，结果市府是向提出要改往南山40公尺尔，若是达成共识，就要提报予交通部来审议。因毋过地方是大起反对。铁路地下化工程一直咧走，毋过桃园市长张善政去年6月确定桃园铁路地下化新设平顶车站永久站体向南山180公尺计划出现变化，建议改采用月台向南延40公尺，引起平顶真侪位市议员甲民众的反对。南移到新路基金会旁边这个空地我是觉得比较可行也比较赞成。未来如果我们依然维持在西部一街这个位置的话，做了延伸的这个200公尺的月台，民众上下车还要走200公尺，这个造成民众非常的不便。议员呼吁市府要坚持站体向南山的方案，才对平顶长久的发展有利。桃园市府回应讲，平顶车站永久站体向南山180公尺，铁道局有意见，目前甲交通部建议提出向南延40公尺的想法，不过也未定案。他们目前主要的这个车站的站体还是维持在环南路以北，可是呢，它这个相关的这个结构会延伸到环南路以南来。但是会在第2阶段来施作了。针对地方希望平顶的站体，搁再向南山180公尺，未来含捷运局线来共站。铁道局认为讲，原地规划伫临时车站边仔起平顶车站永久站，按算2030年就当启用。那个站体向南山会大延伸工程，而且局线的捷运计划也未定，无符合实际。对站体月台向南延40公尺到宽南地下道路口的计划，若达成共识，过年了后会提报予交通部审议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